就顺便说一个什么事情呢？就是大概说一下我最近的一些见闻吧，关于疫情，美国疫情的事情。其实我刚刚从教会回来，就是南部吧，美国南部现在的话，就教会里面几乎就1%的戴口罩都没有，因为是一个小教会吧。那1%可能是我吧，另外的话还有另一两个人而已。然后呢，前一阵子最近因为我 travel 的比较多嘛，前一阵子的话是在机场还是要求戴口罩的。最近啊，就这一周竟然发现已经没有人戴口罩了，在机场就一半一半左右，就是已经取消这个要求。